一分钟带你了解本剧精彩内容。镇民以为麻烦结束，却不知一个新的麻烦即将到来。离开的副官带着山田下达的命令，刘四人在叶县中队驻防，其余兵力尽数带来，包围霸下镇，挖清奇缘支队遇害的真相。山田闻讯赶来，盛怒之下命人将最早行动的沈月红抓出队伍，让士兵强暴。萧月恐惧异常，却硬着头皮不肯走出来。长虎走出队伍，要交代一切，求山田放过沈月红。突围出去的何由真找到了栾山武工队，冒充江红英，留下一袋钱借走马匹。江红英打开钱袋，里面装的全是石头，仔细翻检后发现一张纸条。好的好的，怎么回事？孩子需要喂奶，离不开身。如果孩子在身上，他想喝奶，可是喂不了的。做母亲的，会是什么心情呢？今天把大家召集在一起，是希望你们为我解答两个问题。第一，为什么灭杀奇缘分队？谁都别再说这是游击队干的。第二，八沙镇都是什么人？姓龚的，姓展的，或者别的。对了，我必须表达一下，认识你们是我的荣幸，但张文英若如此，我也会特别小心，你们很难对付。那是你们的孩子们就不会了，所以呢，请大家尽量帮我解开疑问。我知道这是强人所难，你们可以给我看，给我看多久你们的孩子多久没有吃喝。第一个渴死喝死的是这个婴儿，太君，你肯定是搞错了。太君，太君，给我走！仅仅只是个两个问题而已，非得要血流成河吗？掌心迷信，我也明白你们开个这个锅必然会爆出个惊人的秘密，心里想的确会有障碍的。要不这样吧，我先给你们一些提示。我的副官专门查阅了险绝，这里原先连个村子都不算，一共只有四户人家，以打鱼为生。六年前大会战时全都逃走了，而且占据稳定之后，一批来自于各地的难民，也就是你们落脚巴下并住下去，
那是领导的日系人口最多的农家。卫星政府成立之后，各地恢复管理，你们自动上修下叶县申请定居，并登记了户口。资料上一共有21户，是吧？由于周边是重要的水路运输枢纽，为便于管理，马上破格违建，而且周旭还拿钱帮助你们建设。但是周旭派了一个镇长，没有修，上任不到2个月，这个人去了梅峪乡，就是现在的梅瓜湖为止。但是1年4个月之后，因为慢性病，这个人去世了。这个人病完之后，李宗恩就任命当镇长一职。各位，我长得还算相信吧。山田少佐，坝下镇的居民自从定居以来，我们都是安分守己啊。安分守己，不行，我从来没有跟反日的人士有过沟通，而且我们每期的纳捐那都是如数上交，对不对？不行，你要查过记录的话，你一定很了解啊。对，这些都是假象，故意营造的假象。因为里面掩盖着非常非常重要的事情啊，别再去辩解了，我很快就拿去斩首的。但是先进战队比我们立军的准备还要好啊。哇，哎呀，超妙的锅嫂啊，上帝端着这把武器让我上到1936年新油家少将被暗杀的乌托王。哦，外壳是铁桶，内壁却是玻璃。啊，我没有看错的话，里面装的是常呼吸性的液体，你们中国人叫华西水。怪不得稻田边上有被呼吸一半身体的青蛙，原来志愿分队被灭杀之后，他们的尸体都是融化成农废。文大夫，你的医术一般，这是你个制度专家，真人真章恐怕是长期服用你杀的毒药致死，可中医和西医的诊断都是慢性病，手段真是高啊。这在地道里找到的中尉军师是英俄翻译官的，这不是被你们扔在地道里的，没必要留下这么明显的痕迹啊。
应该放一会儿，恐怕在灭杀工程中，忽然逃到地道里，但是逃不出去，还是被你们杀掉了。地道里有残留的资金星起源，说明你们把它升起来之后，再杀掉了。 地道里面的结构很复杂，里面找到一个人是很难的。这的确是最为快捷的办法。嗯，你们真好。马沙镇近全都是受过特殊训练的人。那我应该说的话，已经都说过了。 接下来，你们告诉我，你们属于哪里？嗯？为什么灭杀起源分队？我很理解你们现在的心情啊！你们住在巴沙镇，肯定有非常重要的任务。你们的任务是什么？对你们来说，说起来很难的吧？ 那这样的吧，我给你们时间，让你们能够认真的考虑孩子们的命和你们的罪，放弃哪一个呢？啊？别让我不。 别让他当了太久，婴儿的生命是脆弱的，好不起。他也是。少佐閣下，なぜ時間を与えるのです。口を割るまで一人ずつ殺していくべきです。 秘密が定かければ、知ってる人間も少ないはずだ。ということは、誰もが秘密を知ってるということではないと。知ってる人間は一人か二人だ。だが間違ってやっちまったら、後で悔いても悔やみきれん。少佐閣下、この道じゃしっかり見張ってるか。特別に守りをつけています。ご安心を。 指揮官と中継所との間を無線でつなぎ師団本部に連絡を取った。増援の要請をしろ。了解しました。山田少佐、我々の通信が邪魔をされましたので通信上と連絡が取れません。分析した結果邪魔をされた範囲は約 4.5 キロから 5.5 キロまでです。 君はこのまま捜索を継続しろ。はっ。君はこのまま捜索を継続しろ。はっ。
不敢了，没下回了。干什么？你想害死大家？考验我的寒凉，谁也不要考验我的寒凉。巴夏镇不留一个好人，绝不是坏结果。你信不信你做的手脚？不是的。放开我！我交代，三剑少佐，你放开他，我全交代。
你想知道什么？我全告诉你。昌火，你给我想好了。你不稀罕月红，走开稀罕小尾巴，孩子们都关在屋里饿着呢。你这是叛敌！闭嘴吧，小月。都到这个时候了，你长句还有什么意义啊？文大夫，蝼蚁尚且贪生怕死。 我们这些人的命就不那么不值钱啊！你以为把组织交代出来，你就能换命吗？结果都是一样的。陈大少主，听见了吧？我们的意义不仅只在霸下阵，这一点够换孩子们的命吗？我早就说过，孩子是无辜的。如果孩子们知道是这么活下来的，他们永远抬不起头来。你听见了吗？ 我们都是民间秘密招纳的特种勤务人员，猖狂！我和我店里伙计老王、王嫂、寿命前曾自建抗日联队，李从文、宣八玉象山自卫队，龙家九人，兵训营其中龙九为学员，跑掉的何耀珍及其父女曾受雇于某杀手组织，肖月、沈月红及酒坊两名伙计。 粤北救国军独立团、孙大八夫妇、甘银才家六人、闽东同乡自卫队、温大夫、梅寡妇母女、肖武姥姥、黄有明家三人、田山伟母子、洪万山家四兄弟、刘明才兄弟、徐金武夫妇三合会、秦先生、徐水根家四人、张玉梅三姐妹、王文杰夫妇苏伟邦、西雅种家三人。 忠义廉，效忠国民政府。你们的任务是什么？在霸下镇生活。什么？我们的任务就是生活，其他的我们不知道。 至少我们大多数人都不知道，那七月份的出发了什么？被西蜜杀，难道影响了你们的生活？长官下达命令，我们就执行。你应该清楚，执行行动，而不过问行动，这是一个特勤的基本原则。你们的长官是谁？他，肖月，李同文是其协调人。 别他妈养一领子！啊！你们想自杀？ 一个字都不会告诉你的。他不说，你们可以分析啊。山田少佐，我们不知道任务是什么，但是我们知道恪守纪律，从来不去揣测。只要你们用脑子分析，我想得到结论是不困难的。对，我可以打保票，山田少佐。 请你对我的女人尊重一些。我哪哈拉斯得嘞？狗盼头，我早该宰了你。小野，你给我听好了，我不是你的女人，以前不是，什么时候都不是。
好了，这回算是打牙祭了。就知道吃了哈！俺知道给赵村长的花妞打气浇水呢。说啥呢你？说啥呢？啊！站住！哎！住手！栾山武功对江红英，借马屁一用。多谢了。这儿。哎！他说他是你。 说不说？就他娘这点手段，也想逼供？啊？老了！死给我！打死我们吧！打死我们，你们就一了百了了。你是我的亲戚，没打你身上是不是？拿的。 不打了，你没听他说，他嫌分量不够吗？我不明白，已经有那么多人反叛，光你们在反抗，有意义吗？就算无畏，也不能甘于下流啊！这点精神含义很复杂，你们小鬼子。 電波妨害機器まさかこんなところに隠してあったとはな。繋がれました。通信を続けろ。はい。 こちらに通話の欲がある。通信上と連絡した後、何者かに襲われました。1名死亡。敵の状況が分かりませんので、住むのをやめ、港に戻りました。突撃したのはどんな人だ？目撃したのは1名の女性。別に敵がいるかどうかはまだ分かりません。 調査閣下。 本部との連絡手段が断たれました。戻るもよし。ここに長居してたってしょうがないだろう。怎么样？行不行？我找死的称呼，我这屁股上的伤。 被这通打，又给逼出来了。这话说的有学问，被自己人打，才是真正的疼啊！你他娘的还知道，被自己人打才疼。不行，我还得找死的称呼。你说你干这个干那个，你就不看好自己老婆，怎么样？ 跟长虎跑了吧？滚蛋！这下小鬼子高兴了，汪精卫又多了几个追随的。温大夫那话不是虚的，他们真能把事情分析出来。这还用说吗？谁都知道，一切。
都是那个玉扳指引发的。丈夫，当时你告诉屈原准尉，在巴沙镇的历史上有了女人，进宫当过皇妃。那是我瞎掰的。那你又怎样肯定未被公开的皇室陵墓就在火上？大型陵墓一般都会留有对外的气口，傻丫捡到那枚玉扳指时正值连天大雨，所以我判断那枚玉扳指是地下水上涨灌入陵墓后被水冲出来的。合乎逻辑。老王的傻丫是在后山脚捡到玉扳指的，就此可以推断陵墓就在后山。齐元准备认出那个玉扳指是公藏的，他们或许以此推测霸下镇有未被公开的皇室陵墓。陵墓和藏宝导致的结果都是一样的。没错，小鬼子就算挖地三尺也要把这些东西找出来。山田少佐，如果综合上一些情况，我倒觉得那枚玉扳指与其说是从陵墓里冲出来，不如说陵墓在人为的转移中不经意掉在了某个地方，然后才被雨水冲到了山脚。此话怎讲？我突然想到一个情况，在前任白镇长死后三年的期间里，李从文和萧月几乎每天深夜都往返于后山。李从文怎样我不知道，但月红对我讲说，萧月每次去后山的时候都要背上一只药笼，说是要采摘凌晨时分的草药入酒。真的是这样吗？假设他们是在秘密转移陵墓里的器物，像玉扳指这类小东西不慎掉落，其概率大于被水冲出陵墓气孔的可能。常虎他们很清楚特种工作绝不会沿顺直线逻辑，他们把目光投放到第一目标后会综合各种情况进行证实或是证伪。他们会很快否定后山，把焦点调整到重要的区域。小月，酒坊的那个密室很快的就会被他们掀上台面。我们在修挖地道的时候，在萧月家酒坊下建造了一间密室，面积与酒坊等大，不过就在今年春节前夕，密室大门已被粘土封起了。密室和酒坊等大，可以堆放一座大型陵墓的陪葬器物。若白镇长死后三年间，萧月和李从文都在秘密地转移这些器物，以两人每年200天，每天3小时的有效时间计算，他们是可以完成转移工作的。事到如今，这倒是个最好的结果。密室大门一旦被强行开启，炸药就会被引爆，地道会因此坍塌，埋葬掉里面所有的人。这跟我判断的一样，山田一定会跟长虎下地道，到时候领头了一万，剩下的就好对付了。所以不要到后山去侦查，可直接下地道打开密室，宝贝都在那里头。你说的对啊，文大夫啊，我真的很好奇啊。你给前任白镇长下的是哪一种慢性毒药啊？南兰达身亡之后中医西医全都演不出来。不，那不是毒药，那是维他命。因为白镇长他有个怪癖，爱吃虾头，梅寡妇天天给他烧虾吃，顺便在他的饭里头拌了少量的维他命。啊，沙豆里含有较多的盐，而且跟维他命相配。
弹药就是催化剂，高明啊！你真的是高明啊！こいつらを連れて地下道を捜索しろ。好。你们跟我来。こいつらを連れて地下道を捜索しろ。好。你们跟我来。人員を二組に分ける。一組は三人とし、一組目は地下道の出入り口の守りに当たる。あと残りは我々と共に地下道の中に入り、両方の入り口をこじ開ける。もし中から宝が発見されたら、すぐに師団本部に連絡を取り、増員の要請をするんだ。はい。お前、お前、地下道に入ったか？しらじを押さえて先にて、僕と山田少佐を後ろについて、お互いに2メートル以内行動します。分かったか？はい。ちょっと待て、チャンホは？え？如果在地道里还有我方违章发现的机关，这可就是中计了吧？地道是我设计的，没有机关。可惜小伟和李宗文气风明显大门的熄火，包袱就在里面做手脚啊。我们都在你左右，要中招一起中，是这个理吧？那又何必呢？啊？我该注意了。没错，对于我来说，西晋没有强迫到这个程度，我完全可以当三元集队机械之祸再开启密室，只是藏宝不在里面，也能够从容进行勘察。也对，装备了勘测设备，就能确定密室里有没有炸弹之类的东西，更安全一些。船は明朝到着する。半分の人間は我々と共に小野李宗元を師団本部に連行する。残りの半分は馬車陣の住民を生き埋めにし、そこに留まれ。全部放埋。はい。让我带走孩子。你刚才没听见我的话吗？全都活埋，包括所有的孩子。去死吧你！岳父。山田，你出尔反尔。啊？你为鱼肉，我为刀子，原来没有什么条件可谈。嗯？山田少佐からの指示に基づき、あの二人のシナジンを抑えて中東に置いて、明け方まで機内は夜後長子と一緒に抑えていく。はい。我失算了，他们没下地道，有点不太妙。
調査閣下、通信船と機動船共に到着いたしました。よし、すぐに出発するぞ。はっ。船はすでに到着した。こいつらを空港に連れて行く。古本少尉、ここに二個小隊を残して他の大人たちを生き埋めにしろ。抜かりがないようにするんだぞ。ランホー、自身の足へ這いずブダハウス。死ぬことは決まってるんだ、バカなシナ人どもが。不就是个死吗？老子二十年后又是一条好汉，我心想，这样。ここに特攻を数十名残して寮母を守れ。中の宝の価値は我々の想像をはるかに超えてる。もし宝が発見されれば。我が国の大財産になる。さすが山田少佐です。まさかこんなところにこんな大きな秘密が隠されていたと。全てが天皇陛下のためだ。今回の功績は歴史に惨然と残るもんだ。少爷，你告诉他们所有的秘密，让他们放了孩子，放了孩子。月皇，现在说什么都来不及了，说与不说能影响的也就是一点时间。小月，老子欠你的，下辈子给你做狗。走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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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Yeah.
你谁没哭没闹，唐国简直就人人有份了。对不起，这不是正规战役，我们不接受投降。龙九，杀过敌就不算学员了。士兵，多加埋站在这个坎里吧。不，这样太不专业。龙伯，这是什么剧啊？就是一场群体配合的演出，剧情简单，无需策划。不好意思啊，你们继续，继续。好，山田，今天我就让你死个明白。在这场演出当中，我们一共押了三个大柱。第一个就是何猷真，之所以用我来换他逃离，就是因为他在各个方面都比我强。落水してから動き出し、当たったはずです。あいつを殺したしる。早く行ってみろ。行くぞ。按我的步骤去做，马上停船，把货船里的通讯设备搬到这儿来，调转船头去霸下镇。你们恢复通讯，便觉万事大吉。可对不起，那时的另一端由我控制。莫信，莫信，莫信，莫信。通信状と連絡手段と我々襲われました。一人死亡、生きる状況はまた分かりませんので、バカに戻ります。もしもし、もしもし。我们第二个大柱就是老王了。这位老王装傻装愣装孙子已近乎本能，因为他是一个非常高超的伪装专家。是这个，绝不是这个。我当天看到的是，不是这么粗糙的一截断臂。从头到尾就此一件事。事实上，你根本没有机会看得清楚。刀落臂断，血包里的积血喷出。这时，我和王嫂等人迅速围向老王，剪断臂做保障，制造惊恐的气氛。都不要慌，王嫂，快点的止血啊，快点啊。就在这个气氛当中，你的潜意识已经把断臂的这个事儿给真实了。所以障眼法不在于道具有多么真实，而是在于配合的人要足够到位。你算什么伪装专家呀？这简直就是街头卖的把戏。对，就是卖艺的把戏，但是骗了你们所有的人。我让你们先下去，
老王的伪装让大家在死境当中得到了制胜反击的筹码，而长虎温大夫所谓的反叛，就是让你做出一队离阵、一队集中屠杀的决定，因为我们大家都算定你对我们心存警惕，最终会阻止你进入地道。第三个大柱就是我们这位小五了，他长到80岁也是这副德行，因为他的脑垂体……哎，李崇文，你话太多了吧？这事儿不需要讨论了。就这么简单。我想问你，皇家陵墓的宝藏是真的吗？你猜。你很得意是吧？我要告诉你啊，里面掩盖不住的，叶县驻地留守的4个士兵都知道这等人物，天亮之前无法获取联系，他们就会立刻上市部禀报。恐怕得让你失望了，那4个鬼子共产党武工队帮着我们解决。完善武工队江红英，借马屁一用。叶县日军中队只剩4人留守，当今除去机不可失。杀了他，然后把钱还给他。我应该想到的，揭开里面的身份的时候，这就是我的手中之举。在整个突发情况的自救过程中，默契来自于6年相濡以沫的共同生活，也来自于坝下镇民们过人的应敌经验。作为中共组织的派驻人员，李崇文相信这些人比他们的使命更为重要，他们应该有一个光荣的结局。哎，疼疼疼疼疼疼疼！哎，疼啊疼啊！你大呼小叫的干嘛？是不是个爷们儿啊？又没伤着骨头。你手重啊你！忍着。看看看，这样不是挺好的吗？什么挺好的？当初组队的时候啊，上峰就应该指派你做他的媳妇儿。这说明什么呀？这说明我不受待见呗。李宗文，知道吗？我以前的代号叫蜘蛛。
母蜘蛛恩爱完之后，就会吃掉配偶，所以上峰绝对是为了你好。是，我知道。我还有正事呢，没工夫跟你这扯闲篇。是。 不要吧，非往怀里塞。这还教书先生呢，你说？哎，哎，你戴这个挺好看的，画报上那个戴的跟你一样，但你戴这个比他好看多了。哎，也不怪你想别的女人，当老婆的不争气哟。 给你生了个傻闺女，知道闺女为什么傻吗？那是老天爷垂怜呀。说是伪装专家，往白了讲，就是装怂、装蒜、装孙子。所以老天爷恩赐咱们个傻闺女。 让咱们用不着在亲生骨肉面前装蒜。我这要是跟婆家走了，就回不来了，怎么办呀？他妈非要给他葬回老家去，我没法说呀。哎，妈妈，等等。 我本不想多事儿的，可这白镇长啊是个好人，都说土地把岸，河神守将，这肉体要过去了，这魂儿过不去，我们把肉身给运走了，这白镇长不就成了孤魂野鬼了，就投不了胎了？谁不知道河神拦路啊，用你操心。回乡以后，我会给我儿子超度的。 哎呦，白妈妈，哎，你就别听那些尼姑和尚的瞎白话。这老尖儿不是有句话吗？这过了七年孝期呀、啊，才能回去迁坟。这真要能超度，干嘛还等这么久啊？王嫂，你什么意思？啊，婆家的事儿你起什么劲呢、啊？你，妈，老娘家是有这么一说，切，至少得守七年，否则投不了胎的。闭嘴。 大哥不是巴山县人，在这儿住鬼不爱欺负啊！对，我就得把我儿子带回去。走，婆婆，我愿意在这儿为丈夫守孝七年。你，那你要跟我回去守，走，上船。哎，白镇长，我可替你说话了，我可替你说话了，可他们不听。干什么你？哎，谁敢撂棺材，给我打！ 哎，别打了！哎，别打了！哎，别打了！哎呀，别打了！哎呀，不能打！冷静的去！别打了！别打了！哎，走！哎呀！用脚踹！使劲打，往死了走！ 断根树枝就能杀人，啊！跟你们在一起，可真够我学的。<笑>咱们这些人里面呀，就属老王最能演戏了。你们也不赖啊，就说山田这事儿吧，你们都在千里演出，就我一人搞不明白，还吓得冷汗一阵一阵的。
学员就是学员，差得太远了。所以我寸步不离守在你边上，就怕你梦里梦灯闹出些乱子来。合着你寸步不离，不是因为稀罕我呀？梅姐，你要是喜欢我呢，就叫我雨香。哦。哎，那你跟我说，你喜欢我什么呀？我喜欢你沉着冷静，临危不惧。嗯。身怀绝技却藏而不露，可谓女中豪杰，巾帼英雄。你就是现代花木兰，令人敬仰。战场，咱们俩这样了，让他们慢慢干吧。反正这回又没人来。帮着各家修补损毁的人手够不够？要不要增加几个？我有两个伙计过去帮忙了。修不好墙体，再让秦先生过去教他们做旧。整家具的龙伯那边也添了些人手，尽量是修补，实在损毁的不行了，再按原样打造。孩子那边是怎么说的？日本伯伯中途被人给叫走了，托付我把游戏跟他们玩到最后。哦，对了，你这身上的伤小北看不见。这脸上的伤，你是怎么说的？长铁匠为了抢他妈，把我给打了。啊？真这么说的？我这算是幽默感吗？不算。刘真。温大夫和吴姥姥在看守水路，以防闲杂船只靠近。老王已经伪造完现场，把船开到了昆村的芦苇荡，事情依然栽给游击队。连同上波，叶县中队一共37人，游击队这回名声大。老王，还有多久啊？快了，这个货船的发动机啊全部毁了，让人看起来是从水里边做的手脚。船舱呢放2具尸体，休息舱呢放7具。到芦苇荡以后呢，再扔3个到水里边。小火轮呢驾驶舱里边放2具尸体。山田和副官死在军官舱，休息舱死4个，准尉和另一个死在过道，还有一个船头放1个，机枪位和这个侧沿各放1个，船尾放3个。船上已经伪装了很多弹坑和弹孔，一会到了地儿啊，我再撒一点子弹壳。好。哎，温大夫怎么来了？船来了，船来了，有30船员来八下镇，我们拦不住呀。不说过日本人在镇里办事儿吗？他说他们家有个日本的亲戚，一听这事儿他们来劲了。你知道是谁了吧？恢复常态，快。好，快。
山田少佐有令，我川准备立案，前方船机原地集合。你等他停了。哎，停！别划了！前方船机原地起步，不得靠近。发动不起来了。怎么回事啊？我怎么知道啊？这艘破船。哎呀，这船怎么还不开走啊？哎呀，会不会是山田少佐看见我了吧？山田少佐啊？对呀，妈。忘了。前些天你刚托人送他一个唐伯虎的真迹，他没准想接见你吧？怎么样啊？还不行吗？你跟他们说吧，这儿在执行任务，让渡船返回。刚才还是离岸呢，现在又变成执行任务了，这能靠谱吗？那这船停在这儿，汉奸婆子能自个儿贴上来，你信吗？那我就鸣枪示警啊！你傻呀？汉奸婆子受了委屈，就会不依不饶地追这事儿，咱们骗谁，他就能给谁捅一点子。哎呀，这到底应该怎么办呢？老三，快快把小船划过去，还有你啊，快点把这两箱礼呀送给山田少佐，小心点啊。妈，这不是给大嫂家的吗？你大嫂能跟日本人比吗？就是，真是的，快！我船出现故障，前方船机先行靠岸，靠岸后。船上等人立即进站，不得停留。哎呀，你说这事儿闹的，停了！前方船机先行靠岸。曹掌柜，我们俩先分阵营，管住船员那张嘴，少说话，说好不好？也是，那婆娘把谁跟谁亲，每回都先上你们的船门去。王嫂，赶快回去吧。不